的，大肠的，小苹果，哎，哦，大肠的小苹果。哦，哦，好，谢谢，谢谢，好，好，修道哦，可以这么快乐的也很少。是，你看我们多么幸福，对不对？哦，所以姐姐，你今天之前，你对我们道的认识，跟今天之后，你对道的未来有什么样的心境？嗯，所以姐姐，今天我有看见我们讲师有在介绍我们台湾一贯道如何从老前辈开始一直这样传承下来。所以姐姐在最初的时候有这么大的道场，有这么多的前贤吗？他们那个时候也吃素，有这么好吃的素食可以吃吗？奇怪，他们都没有，为什么会这么坚持修道？为什么？前辈者，他之所以能够称为前辈，他就是一颗自诚的心。
他在那么恶劣的环境，那么不好的环境，他还能够坚持把道传承下来。所以说呢，人家前辈子成就，对不对？他因为有一颗至诚的心，所以前行。现在有这么好的道场，现在有这么多的道经，现在有这么丰富的道理可以听，我们要如何来修？我们修道要学习前辈的心，就是要学习前辈者那个至诚的心。你知道前辈者有一天呢，他在讲说，有一首歌啦，也是用闽南语唱的，叫《古早的前行》。他为什么要唱这首歌？因为说他看见前辈者，说嘛，家财修好用爱给你怕，所以前行，他们真的是牺牲生命的。现在叫你们牺牲生命来修道，你们要吗？所以说人家会成就，对不对？现在不用牺牲生命，牺牲时间就好了。也不是牺牲的，还那么华贵的气，还那么享受，怎么会是牺牲？所以我们要找回前辈者那个至诚的心，好不好？多在前行啊！多在前行。好好。好好。